大频道我是英纳吉。千万身家的房地产开发商惨死家中警方却在现场呢发现了死者的多重身份和制造假币所用的工具，而且整起事件的起因和过程都让人感到很无语这个富豪背后究竟隐藏着多少不为人知的秘密？今天就来回顾当年震惊川东的富豪遇害事件，来把时间拉回到2008年。2008年3月21日，四川广安岳池县晚上10点多，一对兄妹回到家中，妹妹摸着黑去开家里的灯，可按动开关好几遍，灯还是没有亮，应该是断电了。兄妹两人就借着外面幽暗的灯光来到了楼道检查电表箱，这才发现是电闸被人拉了下来。就感觉很蹊跷心里有一种不祥的预感。合上电闸之后，马上返回家中，伴随着点亮的灯光，却看到一幕令人恐怖的景象。那家中的地上全是杂物，一片狼藉，衣柜、抽屉、办公桌全都被翻动过。突然，妹妹的一声尖叫划破了整个楼层的宁静，因为看到父亲房间床上的被子下面露出了2只脚，掀开被子后发现父亲已经死亡，惊慌失措的兄妹两人立刻拨打急救和报警电话。警方接到报案，马上赶到现场，确认这名4旬中年男性已经死亡，死者身上盖着被子，口鼻被胶带缠住，双手反绑，双脚也被捆住，身上有多处淤青，说明生前被殴打过，但是却并没有明显的利器造成的伤害，死因是窒息。经过背景调查，发现死者不是一般人，正是当地赫赫有名的地产开发商、千万富翁陈兵。因为特殊的身份所以陈兵的死讯迅速传开，成为了当地的爆炸性新闻。作为有名的成功人士，岳池县家喻户晓的人物，房地产开发商竟在家中被人杀害，死于非命，很快成为了当时民众议论的焦点，也开始猜测这背后的原因。现场的情况来看屋里十分凌乱，有明显的翻动痕迹，陈兵的手脚又被人绑住，还缠住口鼻。这一切给人的第一感觉就是入室行窃，然后被撞破。毕竟对方的这个身家显赫，最终选择是图财害命了。这种暴力的行径未免也太过猖獗。陈兵的尸检结果中警方发现了不对。这尸检报告上判断陈兵死亡时间是在晚上9点到10点之间。一般在这个时间段人们都还没有进入睡眠。如果入室行窃，小偷肯定会事先踩点了。选择家里没人或者是深度睡眠的时间才对。晚上9、10点钟就很不符合常理。而且经过统计丢失的财物也没有很多，大约5000元的现金不翼而飞，家中的笔记本电脑丢失，死者生前一直使用的2部手机也不见了。以上就是全部，价值大概在1万元人民币左右。这对于陈兵这样的千万富豪来说，如果是入室抢劫或者是行窃的话，还造成死亡的结局，一起命案就只换来这点钱，就有点不划算所以这个图财害命就有点说不太通。警方决定进一步在现场勘查，挖掘更多的证据。果然有了重大收获但却不是关于凶手的，而是死者陈兵背后不为人知的秘密。在陈兵家竟然查获了大量的假身份证、驾驶证、警官证以及学历证书，还有假冒上海、深圳、重庆等市人民政府的文件。各种假证件上面的照片都是陈兵本人，但是名字各不相同，有何英伟、何伟、冯小伟等等，出生日期和地址也不同。刻意伪造假证件和假身份这已经是违法犯罪的行为了。这陈兵这个表面风光的大老板形象的背后，究竟又在搞什么乱七八糟的事情？然而后续发现的东西就让在场所有的人都不淡定了。除了各种假身份之外警方竟然还发现了大量的假币模板、各种面额的连体钞以及大量不同颜色的药水。很明显，这就是制造假币的工具和材料。制造假币是重罪这些工具加上各种假身份，似乎在说明一个问题就是这位富豪私下在从事着非法的勾当。以他的实力，如果从事假钞相关犯罪活动的话，那这背后涉及的利益就难以想象，问题很大。这么说来陈兵的死会不会也和这件事有关呢？巨大的利益驱使凶手来对他进行灭口，
黑吃黑。由此警方决定呢从假币入手去寻找案件的突破口。钞票的制造是一项十分专业和机密的技术啊，必须依靠专业人员的协助，经过专家对证物的核验确认这些确实可以用来制造假币。但是呢，这些制造出来的基本就是一眼假，非常粗糙，而且现场也没有发现已经制成的假币成品啊，也就是说，制造假币还没有进入实际操作阶段，所以重大经济犯罪的可能性被排除了。不过从这些工具、各种假证件，还有伪造的政府公文，这些都表明死者陈兵也不是什么好人。陈兵呢，在2005年的时候获得了岳池城郊的一块土地的开发权，他就和别人合伙进行房地产开发。由于当时商品房的销售十分火爆，陈兵和股东们都赚的是盆满钵满，短短几年就赚了上千万。从那时候起呢，陈兵就彻底站起来了正式步入了富豪的行列，典型的成功人士。那有了钱之后呢，除了房地产开发，还买下了一些旅游产业，将事业经营得红红火火。事业成功，所以家庭也很幸福。（括号早期）陈兵的妻子周红也是精明能干、八面玲珑，做事雷厉风行，是外人眼中的女中豪杰。两人育有一子一女，都已经大学毕业。根据邻居回忆，从来没有听说夫妻两人有过争吵一家人过得富裕又幸福就是这么一个富有的家庭，一对事业有成、感情和睦的夫妻。通过这次案件呢，竟然牵扯出背后存在犯罪行为，还没等调查凶手先把死者的老底给掀了。而陈兵的妻子周红对于这些事情是否知情呢？那经过调查，在陈兵拥有了金钱和一定的社会地位之后，和妻子周红的感情就没有以前那么好了。因为陈兵暴露出了自己风流的本性，超能力让自己的感情发泄之路顺风顺水很多过眼云烟什么的就暂不估计。在婚外呢，有2个长期交往的情人，妻子的性格刚强，知道之后呢，并没有选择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因此造成了两人的情感危机，爆发了矛盾。警方就怀疑是周红忍受不了丈夫的胡作非为，才忍不住痛下杀手，好把资产呢据为己有。可经过调查发现呢，周红并没有作案动机，因为陈兵和周红在2007年的时候，也就是案发1年前就领了离婚证已经不是夫妻了，但他们却是秘密离婚。为了维护两人在外的形象，也因为两人事业紧密相连呢，就决定不把离婚的事情对外公开，并签了协议，继续居住在一起，但互不干涉对方的生活。如果谁把离婚的消息走漏出去，就赔付对方100万元所以外人很少有人知道两人离婚。印象中的他们也从不吵架看似非常和睦。那离婚之后，经历了财产的分配陈兵也把生意都交给了周红打理。那换句话说，陈兵在外包养情妇已经是和前妻无关。周红也有了自己的新男友两人互不干涉他的死亡在利益和情感上对周红也没有任何影响，所以就不太可能是前妻因为对方的背叛而起了杀心。那么陈兵的2个情人会不会和他的被害有关呢？那警方随即对这2位女性分别展开了调查。结果两人对警方提供的信息也感到很诧异因为陈兵有很多假身份，和两人相处的时候用的都是假名字。虽然在一起很久，但直到警方出现之前，两人都被陈兵用假身份蒙在鼓里，也不知道他身边还有其他女人，更不知道陈兵的真实家庭住址所以两人也都没有上门作案的条件。不过陈兵骗的可不仅仅是女人警方发现这个所谓的千万富翁还曾经用假身份呢，在成都、重庆、达州等地进行诈骗活动。因为贪婪就不择手段，赚了很多昧良心的钱，所以为了让被害人无迹可寻，就制造了多个假身份，也逃避警方的调查自己能顺利脱身这么看来，对他恨之入骨的人就多了去了要说被人寻仇报复灭口甚至是黑吃黑都有可能。那究竟是哪一件坏事给陈兵招来了杀身之祸呢？
在金钱利益上被陈兵坑害的人数众多啊，警方是逐个对生意伙伴和诈骗对象进行调查，依次对动机和作案时间核对，寻找可能寻仇报复的人啊。很快啊，这些人就都被排除了嫌疑。因为陈兵的自我保护工作做得很彻底啊，在诈骗得手之后呢，就在被害人的世界里人间蒸发一般啊，所以就即便愤怒到有把他千刀万剐的心情，却很难实施报复，因为确实找不到人啊，在这里围绕在死者陈兵身上的问题啊，已经有很多啊，身边的人似乎都有作案动机，但却也都被排除嫌疑啊，多重假身份、印制假钞、玩弄女人、诈骗钱财啊，这个富豪在死后也是暴露了自己的多张面孔啊，给警方的调查工作带来了很大的困难。就在警方一筹莫展的时候，重要的线索出现了啊！陈兵家附近居民在案发前经常看见有陌生年轻人在他家楼下的院子周围来来回回，形迹可疑。因为一直鬼鬼祟祟啊，经常抬头看向楼上，所以就引起了注意，还借用过周边的公用电话啊。警方就把公用电话的通话记录进行了调取，挨个确认啊，找到了一个手机号码啊，这个号码的机主叫陈山。陈山呢是四川南充人，虽然他和死者陈兵没有什么关系，但此人却有作案前科。1994年曾因抢劫犯罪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啊，出狱之后呢也一直在混社会。案发后，陈山也确实有异常的举动，突然和家里人说啊，收拾东西到广东去。在陈山的老家营山县找到了很有价值的线索。家人回忆，陈山那时候突然多了一部摩托罗拉手机，警方认为那部手机极有可能就是死者陈兵被害时丢失的。那突然离家的陈山用自己的身份信息在广东东莞登记住宿啊，随后警方立即前往东莞对陈山进行了抓捕。在他身上果然发现了陈兵死后丢失的手机，那陈山也很快进行了交代。他说，参与作案的除了自己，还有另外一个人叫蒋文学，广安当地人啊，人送外号蒋老六。最后呢，这个老六也在福建被捕，2名犯罪嫌疑人都被抓获。这2人到底是为了钱财，还是有什么隐秘的动机呢？那被捕后的2名嫌疑人也感觉很无奈，因为其实这2人根本就不认识陈兵，只在事后听说他是搞房地产的啊。他们既不是为了偷窃，更不是谋杀。之所以2人潜入到对方家里啊，其实是受人指使的。他们没有想过去杀害陈兵，但陈兵却死了啊！这还要从一个人说起。这背后的指使者蔡其红也是当地有名的房地产开发商。这个蔡其红和陈兵啊也没有私人恩怨，他要对付的人其实是陈兵的妻子周红。蔡其红在2007年的时候与周红共同开发房产，就发生了经济纠纷。周红为人一向都很强势，而且脾气火爆啊。在发生纠纷之后呢，就直接甩手给了蔡其红一个响亮的大嘴巴。光天化日之下，在众人面前的这一记大耳光，让蔡其红感受到奇耻大辱啊，一直怀恨在心，就总是想找机会就报复周红，以解心头之恨。他找了朋友进行倾诉啊，对方说这个问题不大，我帮你搞定。这个笨贼组合 1.0 就闪亮登场啊！杨海军和蒋文学，也就是蒋老六啊，2人都是岳池当地的这个闲散人员啊，拿人钱财替人消灾。接到任务之后呢，就和老板保证肯定好好教训周红啊。这种所谓的教训呢，大家心知肚明啊，就是除掉这个人。事成之后呢，支付6600元的报酬。那当他们准备动手的时候，就发现呢，周红作为大企业的高层领导啊，很注重自己出行时候的安全，一直都是有安保人员随从。2人经过多天观察，却发现啊，根本没有机会下手啊。但是另一边呢，又经常打电话催促，2人也都是很焦躁啊。动手呢是没有机会的，硬干又不一定能干得过，还容易把自己给搭进去。后来2人也是有所觉悟啊，为了6600元啊杀个人，是不是有点犯不上啊？但这钱呢不赚，还着实有点可惜啊。于是他们发挥自己的聪明才智啊，想了一个绝妙的办法，在刀子上面沾点鸽子血啊，拿回去交差啊，就说人呢已经干掉就完了。买车子啥的，我的鸽子血骗那个老板嘛，都是一件事情做嘛。当时杨根儿这个把血那就骗了老板6600块钱。
两人用沾了鸽子血的刀顺利拿到了报酬信以为真的蔡奇红感觉痛快了我看谁还敢打我耳光这回。但是这美丽的心情没持续几天，很快就又被现实扇了一记耳光。他居然又在街上看见了周红在人陪同下悠闲的逛街呢，这才发现自己被骗了。那杨海军呢，知道事情败露后，马上跑路，独自逃离了月池。然而另一个笨贼蒋老六被蔡老板给抓到了。那个老六的意思就是说，这老板呢，我知道你现在很生气，但你先别生气这个活干的确实不利索，但事已至此，自己还会承担这个责任我再找个帮手过来，把这个事情彻底做个了结。那这次呢，肯定包你满意。于是这个蒋老六就联系了一个在广州混社会的时候认识的陈山因为陈山呢以前抢劫坐过牢有前科，就老六就觉得这方面他肯定是更有经验两人一拍即合，笨贼组合1.1顺利集结。这个陈山也确实很专业带着老六多次跟踪踩点，摸清了周红的住所跟生活规律。这个老六呢，在自己踩点的时候就用公用电话和他联系。那接下来只需要寻找合适的机会了。最终就定在2008年3月21日这天动手。他们来到周红家附近，一直徘徊，伺机作案。从下午开始等了半天，到晚上也没见周红回来。回家的居然是周红的前夫陈兵。那这时候他们给幕后老板呢打了一个电话，对方下达了命令，抓不到周红，那就干她老公。前面说过陈兵和妻子是秘密离婚，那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但外人并不知道一直琢磨报复这个周红的蔡老板也不清楚所以狠狠地揍她老公一顿，也算暂时出口恶气陈山和蒋老六呢拉掉电闸，然后趁陈兵出来查看之际，被在门口埋伏好的两人制服，并把他绑起来，开始施暴。那陈兵不断哀求两人说我没有得罪你们，你们先别打，有什么事情好商量。但两人下手很重，完全没有收手的迹象，因为怕他大声喊叫，还用胶带把他的口鼻缠住。就这样，陈兵也算是躺枪成为了前期的替罪羊。按说两人打完之后呢，再拿些钱财差不多也就该走了，没必要去夺了陈兵的性命。而陈兵之前呢，为了坑蒙拐骗所伪造的数十个假身份，却成为了他真正的催命符。陈山和蒋老六对着陈兵一顿暴打。这个施暴过程中呢，蒋老六不小心撞掉了桌子上放的一个证件，在黑暗中呢，他捡起来查看，惊恐地发现上面有3个烫金大字警官证。这两人哪知道那是真假直接大脑一片空白。原来自己正在暴揍的是一名警察这下事情闹大了慌乱中，两人也顾不上陈兵能不能喘气直接给他扔到床上，又盖上被子，胡乱拿了一些东西赶紧逃离了陈兵的住所。他们的想法两人是摸着黑打的，对方应该没有看清脸。但可怜的陈兵因为口鼻被胶带封死，手脚又被捆住，最终窒息而亡。几天之后，得知陈兵死亡的消息，倍感震惊。蒋老六和陈山马上逃离四川，但最终还是落入了法网。那这就是当年震惊一时的千万富翁被害案并非谋财害命，也并非桃色案件，而是从一般的故意伤害呢，阴差阳错升级成了故意杀人。最终经过审判的陈山与蒋文学均被判处了死缓，蔡奇红呢被判有期徒刑10年。但参与这起案件呢不止他们几人经过近3年的调查，9名嫌疑人全部追捕归案，最终被判了1到3年不等因为前期给别人一个大嘴巴，却给自己招来祸端，而且两个笨贼呢本意也没想杀人阴差阳错的背上了命案。或许最后一刻陈兵都没有搞清楚原因，他的死因固然与蔡奇红睚眦必报的狭隘有关，可换个角度想如果他和妻子离异后不被利益牵绊就此分开，也就不会成为替罪羊。已经有千万家产的他，不去伪造身份行招摇撞骗之事，也就不会因为一张假的警官证而丢了性命。看似一系列巧合，却也是他自掘坟墓的后果。曾经自认为很聪明，用来满足私欲、引以为傲的伎俩，却把自己推向万劫不复、多行不义必自毙。而这个荒诞故事的开篇结局的桥梁，就是那几个笨贼同样为了一己私欲呢，为了金钱不惜伤害他人性命，最终也必然为自己无知和无畏付出代价。总结下来一句话：心存敬畏，方能行有所指。那以上就是本期所有内容，到最后别忘了点赞、订阅、大家，我先的了。
拜拜。